Number 4. Layer 层次。关于确定外围线的横向发片线，在假发章节中没有进行记载，请利用章节 Number 1中所学习到的内容。由于想要勾画出的线条将会变成向前上方倾斜15度角的发线，所以修剪后颈区的剪切线并不会成板状，而是会形成与头部圆弧度相一致的圆弧形。从后脑区向侧发区方向修剪的时候，为避免耳部后方出现断层空缺，修剪的时候应该注意想要勾画出的前上方角度倾斜15度的该发线。第二发束也要进行同样的修剪处理。第三发束，结合头部的圆形构造，发束也要拉出来成圆弧形。第四发束，剪切时要勾勒出形成后脑区延长线的侧发区线条。修剪时注意不要损坏与侧发区衔接部分的角度。区的发线至此已经修剪完毕。Point， 剪切时要注意令发束的拉出强度、头发的梳理方向、发束的拉出角度保持均衡。发区要取横向的发片，从后脑区的发源线起取引导基准发片。剪侧发区，令其成为后脑区发线的延长线。另一边的侧发区也要进行同样的修剪，分别取1.5厘米到2厘米的发片，继续进行修剪，这就形成了侧发区的最终发束。修剪时要令其位于前上方约15角度的位置，注意不要令其太位于前上方的位置。另一边的侧发区也要进行同样的修剪处理。Point， 请注意夹持发束的手指尖的角度，设定前额区的发片长度，前额区取一个长度约2厘米的正三角形发片，
其目标长度应该位于鼻唇之间。将发束向上提拉45度的角度以后进行修剪。前侧发区的衔接线要令前额区三角发片底边的角和侧发区削薄部分的点大致为鬓角部分，这两者要相衔接。沿发片线分别修剪2厘米的发束，拉发束的角度，从修剪前额区三角发片的位置向上提拉45度起，将发束拉出到水平线方向负30度角度的位置，令前额区和侧发区削薄部分后的长度相协调。为避免外围线修剪得太深，修剪的时候剪刀应该呈垂直方向插入。脑区的头发也是全部要向前方拉出30度以后再进行修剪。至此，外围线也就修剪完毕了。另一边的侧发区也要同样的进行修剪。确认 J 型梳理的角度。所谓的 J 型梳理，从侧中主线方向起，只向前方进行梳理，将分取的发束向正下方梳理取角度。做法就是要将中指大致放置在颊骨的位置，将头发向下梳理的时候，在梳子透过中指位置时，将头发向前绕成圆形。此时，只检查向前方拉出时所形成的角度，应该要注意保留适当的角度。至此，总体的外围线就已经修剪完毕。Point， 脸型线部分应与地面方向而言，手指应纵向放置，注意不要损坏鬓角处的角度。设定头部正中线，顶部发长的设定会决定大层次的位置，将发束翻倒至垂直方向15度前方的位置，将发束向前倾倒，后面要剪得略长一些。侧发区的头发容易形成反方向的流向，所以后面部分的发长要先留得长一些。为此，
头部正中线应该确定在垂直方向15度前方的位置。右侧发区的大层次从侧中主线部分的上方起，要利用头部正中线和耳部上方保留有一定的厚度的位置处的长度相衔接。以此作为引导发束，将第二发束按照与该发片呈平行状态的方向，约取2厘米的长度，将其向前方倾斜15度的角度，并要参照引导发束进行修剪。Point， 前中区的角度不要突出的过大。以下的修剪工作中，将其中的一个发束丢舍在一边，然后再拾起另外一束新的发束，向前方梳理15度以后，就会形成一个发束。这里发束的里外也都要进行梳理，以避免出现发长的参差不齐。修剪另一边的侧发区，也是同样要令头部的正中线和侧发区的厚度点相衔接，并请注意左右的对称性。接着继续从侧中主线向前额区方向修剪发束，其后检查中心区的部位有无角度突出。将前额区的头部正中线和后脑区的厚度点连接后，即可以设定出后脑区的头部正中线。前额区的头部正中线2厘米，加上新的后脑区的头部正中线2厘米，总计约4厘米的发束，同修剪相同大层次时一样，都是从现有的导向基准发束的中间点 C 起，与头皮间呈平行状态进行修剪的。将该发束作为发长基准，从顶点呈反射状态分出几个发片，将发束稍稍地向后拉，修剪到令其与后脑区的厚度点相连接。第三发束要先将第一发束丢舍在一边，在第二发束的基础上，第三发束进行 over direction 修剪。第二发束在略拉向后方的同时进行 over direction 修剪。Point， 要令侧发区的大层次和后脑区的大层次能够很好的衔接起来。拉拢发束的时候，心里要测算好如何透过 over direction 的修剪，才能够令厚度点与侧发区的厚度点很好的衔接起来。另一边的后侧区也同样是从头部的正中线呈反射状修剪大层次的。点位置会从正中线位置逐渐地变为至前额区方向的前上方位置。发束的拉出
也是要有规则的向后方拉出，并请慢慢的提升发束的拉出角度。为了侧发区能够很好的相衔接，请注意角度。Point， 把握厚度点的行动，从后中线上方起，取基本型的层次修剪部分和大层次部分间的角度，分取约1厘米左右呈反射状的发片，并依次的调整其角度。该部分也要进行 over direction 的修剪，以防止疏忽厚度点的位置。总之，是为了令大层次更加妥帖而取角度的，所以要注意厚度的保持，不要修剪得太过量。特别是耳朵后部，由于其头发量少，注意不要呈现出断层空缺。像这样依次进行到前额区部分。另一边的侧发区也要进行同样的修剪。剪修，利用横向发束进行剪修。应剪修的部位，前侧发区的剪修对象部位应连接正中线和侧中主线的横向发片线。后侧发区的剪修对象部位为连接正中线和侧中主线的横向发片线。加入从上面观察时呈菱形的线条，实施交叉修剪。钻石式交叉修剪法，检查侧发区和后脑区的衔接情况，如果头顶部好像也有角度出现的话，请进行检查。至此，修剪结束。Point， 把握发型款式会由于重量的位置和外围线的厚度而发生变化。吹头发时，要令侧发区的发流朝相反的方向。这样，对于后脑区前上方约15度位置的基本型层次的修剪而言，从脸型线起向后方流向的总体的大层次感就修剪出来了。最终发型形成，其体现的是重量位置偏低，外围线略带有一定的浑厚感的设计风格。